这球打成一个反方向落地形成篮打。来看一下慢动作的重播。哇，事实上这一球也投得非常的刁钻哈。对，压得还蛮低的。不过这个球主要是比较中间一点，而且我们看蔡建伟这一次的攻击完全没有要硬拉的。30分的打点。这时候做了一个触击，点得太正，中间投手落了一下，只能够往一垒传了。球，是一好球，一坏球。 这个球打成了一个左中外野方向相当深远的飞球，落地形成安打。这时候二垒上跑者绕过三垒回来得分，一垒上跑者绕过三垒，这时候快马加鞭也回到本垒。这时候靠着林泓育的深远的二垒安打，使得蓝明狗桃园队在一局上半不但先取得点，而且取得2分的领先。打击的力道真的够。 来看一下慢动作的重播，这个球被林泓育给掌握到了。当然，今天呢打到如果是中右外野受到逆风的影响，就非常的剧烈。那这个球呢扫到的是左中外野之间，哇，也已经是落到 warning track 上头。当然，这时候呢蓝明狗桃园队在一局上半呢攻下2分之后，也迫使兄弟。